由许光汉、柯佳嬿、施柏宇主演的电影《想见你》热度持续延烧，话题度不断，就连电影主题曲都成为大家必听的神曲之一。由孙盛希所演唱的《眼泪记得你》推出至今大获好评，现在又有消息要跟大家分享，就是他惊喜推出韩文版。然而本身就是韩国人的他，久违的再次以韩文录音，太激动的说很久没有用韩文录音，感觉蛮特别的，好像回想到刚踏入音乐这个领域的时候，参加比赛，参与简单的录音，拥有自己录的音乐档案，那紧张和兴奋感。此次和孙盛希搭档改编韩文歌词的是大学社团的学姐，更是韩国 JYP 娱乐旗下作者。孙盛希也笑说，学姐也很开心，也恭喜我说衣锦还乡，回来再约吃饭。孙盛希这次算是成功红回南韩了。